2020年2月8号这一天啊，必须在黄历上给张本智和这小子画个大大的黑叉。对于咱们中国球迷来说啊，这是扬眉吐气、放鞭炮的一天。当然，对于张本智和来说啊，这就是他职业生涯乃至人生的至暗时刻，是他彻底跌落神坛、摔得粉身碎骨的日子。这一天都发生了啥？上午啊，被中国军网指着鼻子痛骂，文章字字如刀啊，直接给他定了性。下午啊，到了亚洲杯决赛赛场上，又被咱们的王楚钦按在地板上摩擦，输的那叫一个惨绝人寰，颜面尽失。这就叫福无双至，祸不单行。但是我就想问一句，这祸是谁惹的？是他自己。这个流着中国人的血却干着数典忘祖勾当的日籍华裔，如今啊，是输了球又输了人。今天啊，咱们就扒开这层皮，看看这个曾经狂得没边的天才少年是怎么一步步把自己给作死的。要把这个事儿讲透吧，咱们得先聊聊这个小子到底是从哪儿冒出来的。为什么咱们骂他骂得这么狠？张本智和，本名张志和，他爹妈那都是正儿八经的中国四川人，而且是这个前中国乒乓球国家队的球员呢。特别是他妈妈还跟邓亚萍当过队友。这原本吧是一个根正苗红的乒乓世家，但是为了点所谓的更好的发展，为了能打上比赛，这一家子做了一个改变命运的决定，全家规划日本。2014年，张宇带着儿子张志和、女儿张美和加入了日本国籍，并把这个姓氏改成了更有日本味的张本。按理说吧，你想换个国籍打球，咱心里虽然不舒服，但也勉强能理解，毕竟体育无国界嘛。但是问题是这家人到了日本之后那叫一个彻底为了融入这个日本社会，张本智和从小接受的就是那种极其激进的教育他在采访里张口闭口就是我要为日本夺金牌，我要击败中国队，那种眼神里的狠劲儿那种赢了球之后对着中国队疯狂嘶吼的劲头，哪还有半点对故土的敬畏，哪还有半点对祖宗的香火情？这就是典型的为了证明自己是日本人，他必须比真正的日本人还要反华。现在再来看2020年2月8号上午就更明白这个事儿有多严重了。那个时候法国的风呢还挺冷，但是在赛场外一股子比寒风还要彻骨的凉意已经顺着网线爬到了张本智和的脊梁骨上。就在决赛开打前的几个小时，中国军网发了一篇重磅文章，标题前的是相当有深意他们的勾当。一开始吧，大家还以为是批评哪个犯了错的劣迹艺人，结果定睛一看，哎呦喂，这怎么还有张本智和的名字？这篇文章那可不是一般的体育新闻那是一份政治判决书。文章里把他和谁排在一起和那些宣传军国主义的宝可梦、右翼动漫放在一块聊。官方给的定性那叫一个文准狠，军国主义在文体领域的渗透工具。各位听听这个词工具，不是争议选手，不是不懂事的孩子，是别人手里的一把枪。这不仅是把他的底裤给扒了更是直接把他在中国人心里呢最后的一点点容忍度连同那块遮羞布通通扔进垃圾桶。这就是官方盖章认证的汉奸行径戴着这么大一顶帽子背着这么重的一口黑锅，你指望他下午能打球打好？别逗了。到了下午呢，决赛开始了积分牌上面那个刺眼的2-4，对于张本智和来说那都不像是比分，更像是一张迟到的通知单。他第14次倒在了王楚钦的拍下。但是这不仅仅是一场输赢的问题你要是看了直播，你就能发现这个比赛的气氛诡异的很。以往这个张本智和打球吧，那叫一个吵赢一个球嚎一嗓子，跟杀猪似的。可是今天呢，哪怕前3局他靠着那点肌肉记忆一度拿到了2-1的领先，但是他那个眼神是空的，是散的。到了第4局那个著名的0-6断电时刻，
更是经典中的经典。咱们的大头王楚钦，那个球打的真叫一个解气，每一个板冲都不像是在打球，而是像在替咱们老祖宗抽他大嘴巴子。张本智和当时手都在抖那可是生理性的恐惧，控制不住他心里肯定在想，完了，全完了，上午被官媒点名，下午被对手碾压，我这辈子算是交代了。最后比分定格的时候，镜头扫过观众席，张本他爹、张本他妈那一家子人的脸黑得跟他吵架的锅底似的，僵硬的像出土兵马俑。这哪里是来看儿子比赛的，这分明是来参加葬礼的。这个时候肯定会有那种生母心泛滥人出来说，哎呀，至于吗？他不就是打个球吗？至于上纲上线吗？要我说，至于，太至于了。2024年8月，张本智和干了一件让他至今无法翻身，将来也翻不了身的蠢事儿，回日本参拜神社。你要是去个普通的庙求个平安，咱们顶多骂你一句忘本。可是他去的是哪儿？东乡神社，供奉的是东乡平八郎。各位，东乡平八郎是谁？那是甲午战争的刽子手是下令击沉高升号，让咱们700多名中国官兵葬身海底的战犯。张本智和作为张家的后代，流着四川人的血，他能不知道这段历史他哪里是无知这分明是赤裸裸的挑衅。这还不算完，到了2025年，这个小子更是彻底疯了。在香港总决赛的采访里他竟然公然表态支持高市早苗。もうどっちが上がってきても、相手がどれだけ強かろうが、高市さんの言葉を借りれば絶対に優勝するんだって気持ちで戦いたいと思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勝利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した。这一套连招打下来，明眼人都看明白了，他在那投名状他心里那个小算盘打得噼里啪啦响。我是归化球员，日本主流社会排斥我，那我呢就得表现比日本人还日本人，比右翼还右翼。嘿，这就是典型的归义者狂热为了那投名状，他表现的比土生土长的日本人还要激进。可是张本智和这小子千算万算，算漏了一件事儿，你把尊严都卖了，人家真把你当自己人了吗？现实给了他一记响亮的大耳刮子。记得他拼命的摇尾巴的时候，日本的一个权威杂志《桌球王国》选这个封面人物，宁可放身为对手的中国选手王楚钦，也不愿意登他这个所谓的日本王牌的照片。讽刺不？我就问你讽刺不？在他以为自己呢是冲锋陷阵的帝国猛犬时，在真正的日本权贵眼里他不过就是一块用完即弃的抹布。咱们再回到中国军网那篇文章，为什么我说这是定性升级？这得放在大气泡上看这2年日本文体那股子招魂的妖风是一阵接一阵的。你看他们干那些事儿有的这个偶像组合在舞台上公然行某种极端手势，有的 MV 里竟然把那些名字写进去，还有的球员拿着印有战犯的卡片招摇过市这叫什么？这叫温水煮青蛙这就叫系统性的军国主义招魂。中国官方这一次把张本智和拎出来，跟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并列就是给全世界发信号别以为披着体育娱乐的外衣就能把军国主义的私货往中国运，这根红线谁碰谁死。以前张本智和呢可能还存着侥幸的心理，觉得只要球打得好，在这个流量为王的时代，总会有一帮饭圈脑残粉会给他洗地。互联网没有记忆过2天大家都忘了。大错特错。2026年2月8号这一天，这根缆绳彻底被切断了。当渗透工具这顶大帽子扣下来的时候，它在中国市场的商业价值瞬间归零。以后哪个中国企业敢请他代言，那是找死；哪个电视台敢转播他的比赛，那是犯错误。这一天，他失去的不仅仅是一个亚洲杯冠军，而他作为一个职业运动员，在东亚乃至全球最大体育市场生存的合法性。看着赛后张本智和那张写满绝望的脸，有人可能会觉得，毕竟还是个孩子呀。打住，收起你那泛滥的同情心，
他是孩子，他在参选战犯的时候，他已经是成年人了。他在支持右翼政客的时候，他脑子清楚得很。张本智和最大的悲剧不在于他技术不行，而在于他心术不正。看着他倒下吧，我只想说一句：好好走，不送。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跪着你也得把它走完。只可惜了，那身球技长在了一个没有脊梁骨的人身上。那这个事儿给咱们提了个醒，做人千万别忘本。头顶三尺有神明，脚下三尺有祖宗。背叛祖宗的人永远没有好下场。好啦，今天就聊到这儿啦，我是肖兰，我们下期再见。